温华生活。哎呀，温华美生活，Hello 大家。Hello 大家，出大事儿了，不让买房了。对，这因为这个加拿大政府哈出了一个有关禁止非加拿大人购买住房法案。对，这个是其实在6月份就出台了这个法案啊，对。但是呢，这马上就到期了，就是要从明年1月1号就开始实施了。这还有这个不到两，还有2个月的时间哈，这个大家要好好研究一下，尤其没有身份的这个，包括工签、包括留学生，能够在这2个星期、2个月之内怎么样啊？利用这个法案还没有开始实施之前搞定房子什么的，还是挺重要的。所以今天给大家念叨念叨。是，你看哈，学签买房，咱们先说这个对工签和学签临时居民有严格的要求和规定哈。你看学签买房要怎样呢？买房之前5年每年都要报税和交税。哎呀，这这个家伙，很难做到对。哈。然后过去5年每年居住超过275天，就说你得在这儿住，哎呀，这大半年的时间呢，对，然后只能买不超过50万加币的房屋。那在温哥华能买上啊，也就是买个公寓了，嗯，而且在如果在那个热门的地方，就买个一居的公寓，是吧？对，这真的是嗯。这个控制买房这个政策这次挺狠的，就是这个叫外国人和这个就非加拿大人都不让买了。他给你放开一些口子，那你看放开口子其实很小，一个是要求特别高哈，学签的说可以买房，但你看仔细要求，还得交税5年的报税是吧？还得住275天每年，然后那个这等于38、39，等于9个月，每年的9个月住在加拿大才能买，而且还能只能买个公寓之类的。如果在温哥华，真的是要求太高了。你看以前像我们知道的很多这个留学生。在这儿都买了不止一套房了，对，真的是，哎呀，大家注意吧。还有呢？对，然后工签买房的要求哈，买房前4年里有连续3年有正式工作，哎呀，这个正式工作呢，还要具体查细则，应该要满足一定工作时长，临时工不行。哎呀，临时工都不行，那临时工不好用啊。对，其实现在大部分的人都是临时工啊，对，对吧？有很多临时零工。工，对。然后呢，就是第二个呢，过去4年里至少有3年报税和缴税记录。挺难。对，然后符合上述条件的工签持有者是可以买50万以上的房屋。从现在的细则意味着，学签和工签入境临时居民在4到5年之内是不可以买房的，发现对没吧？有？其实，你看这，再接着念完。然后禁令呢，在2023年1月1日执行。现在持工签或学签或工签的朋友，可能尽快签 offer，因为即使你12月30号签了 offer，2023年交房也不受禁令限制。啊，对，明白了，就是赶紧签 offer，就是赶紧。我们之前给大家做过那个整个买房的全流程，然后呢，大家可以看一看，还得抓紧时间呢，还有这2个月的时间。如果是现在有工签和学签的话，赶紧把这 offer 签了，你哪怕慢慢的在收房，是吧？这时间是来得及的，否则的话，将来想要买房太难了，4年到5年之内，你在这儿都买不了房，那这黄瓜菜都凉了，是吧？对，真的是什么事儿都得趁早。是，在一个整，对，因为现在这个，因为加拿大这边也好，温哥华、多伦多也好，都是这个房价涨得太高了，对，真的是很多人没有办法负担，尤对，其是生活在本地的一些，是，是吧？大学刚毕业的呀，或者是刚刚工作的人，他们真的是没有办法拿到这个房子的这个贷款，所以根本就买不起房子。对。对。这一样，其实我们在国内生活的朋友，这前些年这个在这大城市北上广，这个买房各种限制令是一样的，是吧？现在也开始限制了，所以说买房要趁早，而且呢，最近的房市很多人说在降价，其实看什么地方吧。据我们了解，有些热门的地区学区房价格还是在抢，然后呢，税利息是在生长，是吧？但是呢，如果你没有买房资格的话，这也挺吓人的。所以，其实给大家通报一个小消息，今天说的很短，就是希望大家能抓住这个机会。如果有需求的，还是要抓住最后这2个月的时间啊！今天就说有话则长，无话则短，是吧？感谢大家支持，希望大家点赞关注，然后继续支持我们做得更好。感谢您，拜拜。拜拜。